最近呢，正是年后返工潮，人流大，人群聚集，一没注意呢，像感冒、流感呢，都可能找上门。那很多朋友啊，又开始不停的咳嗽，那可要记好这2个方法。第一个呢，如果您喉咙里边是又干又痒，还总卡痰，白天咳晚上咳，那有时候咳的甚至喘不上气儿，很难受。咱们可以遵医嘱呢，用点咳嗽停糖浆。它呢是由吉祥草、桔梗、枇杷叶、桑白皮等多味中药材配伍组成，能够补气养阴、润肺止咳、益胃生津。像感冒以及慢性支气管引起的咳嗽、咽干、卡痰、气喘等都能用。第二个，如果咳嗽咳痰反反复复，咳的痰色白量多，喉咙干痒、口干口渴，大多是肺虚寒的，可以试试一个小方子，叫做生姜甘草汤。它呢是出自药王孙思邈的千金方，您记住了吗？